大家好，欢迎您观看韩梅视角，我是韩梅。今天是2020年10月16日星期五。我这个视频呢想跟大家讨论一个问题。我想呢，很多朋友可能都跟我一样，就是有一个纳闷，就觉得说那个澳大利亚为什么总是甘当美国的狗腿子，美国指向哪里就打到哪里面，甚至于美国还没有指，他们就开始就揣摩出来了，美国想打谁他们就打谁，尤其是针对这个中国，对吧？有的人呢就说这是因为他们是亲戚啊，是因为他们都是五眼联盟啊，但是其他的五眼联盟也没有像他那样啊，对不对？就是加拿大也没有跟他那样啊。当然是有很多朋友呢，因为孟晚舟这个问题呢，对加拿大特别的记恨，对加拿大真的是我比其他的人啊更有发言权一些，加拿大真不是这样的。我有一次一个视频里面对加拿大的这个问题呢说的比较详细一些，不知道大家还记得不记得，如果不记得的话呢，你再翻看一下我以前的视频也许能看到，不会去翻看的呢，以后有机会我还会再提到。那我今天这个视频呢，我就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看到澳大利亚呢，今天有一篇文章介绍这个问题，给出了答案。这个答案呢，是什么呢？就是澳大利亚的这个态度啊，是与一个人有直接的关系，那就是新闻大亨默多克，也就是邓文迪的前夫默多克。那澳大利亚对中国人的态度呢，也许和这个邓文迪也有关系。那现在呢，我就想详细的跟大家说一下。这两天呢，澳大利亚的前总理啊，他叫陆克文。陆克文在他们这个澳大利亚呢发起了一项请愿的活动，这个请愿的活动呢就是要求对默多克他对澳大利亚媒体的垄断以及他对澳大利亚这个国家政治的操纵展开调查。那这个文章里面呢也给出来了，说为什么要调查他，为什么说那个陆克文呢就认为这个默多克呢是澳大利亚这个国家的一个毒瘤。这个毒瘤呢如果不清除的话，澳大利亚永远都好不了。那现在呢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澳大利亚呢在前十年的过程当中啊，一共是换了七届总理，你想一想，十年七届，我给他算了一下呢，每一届也就 1.4 年，连一年半都到不了啊，就平均一年半都到不了，就一年半载的就换总理，一年半载的换总理。而这些换总理呢，每一次都是这个默多克来操纵的。那默多克呢，他就是澳大利亚的一个毒瘤。曾经澳大利亚呢有一个总理，他叫谭宝。住澳大利亚的朋友呢应该是比较熟悉澳大利亚的这个情况哈。我现在作为一个加拿大人，作为一个加拿大的华人呢，对澳大利亚的政治来评头论足呢，也许会让有一些朋友呢觉得有一点奇怪哈。就是呢，我这段时间以来呢，因为我对澳大利亚的这个政治呢比较纳闷，所以呢就格外的关注这个。那就有这个谭宝呢，他是一个对全球变暖呢这个事情呢，就是说对于气候啊，是由这个碳排放引起来的气候变化造成了全球变暖的这个问题呢，他比较重视。然后他提出来呢，想节能减排。但是他这样的一个行为呢，就和默多克他本人的观念呢是相违背的。默多克呢，他非常的反对说全球气候变暖，他不认为全球气候变暖，他就和川普一样，他不认同说这个碳排放啊对气候是有影响的。那现在呢，谭宝他提出来这个呢，那默多克他就不容了，他就开始呢发动这个媒体对谭宝进行攻击。
这个谭宝呢，他是澳大利亚的自由党。澳大利亚呢，主要是两大政党，一个是自由党，一个是工党。那这个谭宝呢，就是这个自由党的。然后他就让他的这个媒体呢，就说呢，自由党应该团结起来来对抗谭宝啊，谭宝是非常非常的愚蠢啊，他竟然是愚蠢到他会相信全球的气候变暖啊，反正之类的这些吧。然后他那些电视台呀什么的还邀请那些嘉宾来做一些政论性节目的时候呢，他就专门邀请那些呢反对气候变暖的，邀请那些呢跟谭宝呢根本就不相容的，他们来了以后呢，他们所发表的言论呢全都是 diss 这个谭宝的，这样呢让这个舆论的压力呢就让谭宝不胜这个压力，就受不了这个压力了。他表示说好吧，那星期五的时候呢，自由党的内部呢要讨论看看我辞职的问题吧，他有意要辞职了。就在这种情况下，这个默多克呢，他们的媒体都等不到星期五，等不到他们开会来讨论，在星期五的时候呢，仍然是大篇幅的铺天盖地的还在攻击这个谭宝，就是说谭宝啊真是疯了，自由党已经都不喜欢你了，都抛弃你了，你还赖着不辞职，还赖着拒绝离开，就对谭宝呢不依不饶的进行攻击。这个谭宝呢，他本来是很好的一位总理的，在人民的心目当中呢是印象非常好的，民调的时候呢都是遥遥领先的，相对于这个反对党工党来说呢，他遥遥领先于工党的领袖叫萧腾，那在民主党内部呢，他也遥遥领先他民主党内部的彼得达顿呢，还有现在的总理莫里森呢，都比他们要好很多。但是经过默多克的这些媒体的反复这么炒作呀，给民众洗脑啊，就愣生生的使得这个谭宝的民意呢就急剧的下滑，很快就变得众叛亲离了，后来呢就不得不下台。那在今年四月的时候呢，谭宝还曾经写了一本书，就来揭露这个默多克对于澳大利亚这种政界的这种操纵。那这个默多克他为什么说能在澳大利亚操纵这个媒体，能够控制澳大利亚政治的风向呢？因为啊，澳大利亚它本来它就是一个小国，澳大利亚呢满打满算也就2500万人口，就跟一个北京差不多，就是一个很小的国家其实。然后呢，他们澳大利亚的比较大一点的媒体呢一共也就12家，但是呢默多克他自己就占了8家，等于说呢他占据了澳大利亚媒体当中的67%，其他的4家加起来是33%，1/3，对吧，他占2%，其他人加起来才1/3。你想想他是不是就控制了这个澳大利亚的舆论呢，控制了澳大利亚的风向呢？其实这默多克呢，默多克今年多大岁数了？默多克今年可能又得有快90了吧，就特别大了，还是已经90多了呀，反正他比那邓文迪老很多很多，对吧。那其实呢他控制澳大利亚呢这种状况已经有40多年了，早在1975年的时候，澳大利亚有一个工党领袖，他当时呢是澳大利亚的总理，他叫惠特兰。惠特兰这个总理呢是特别的好，是在他的任内和中国建交的，也是在他的任内呢，当时他就是退出来了越战，不跟美国在那混。还有呢，他给那个成绩比较好的学生呢，让他们免去了大学的学费。还有他给那个单亲家庭啊，还有无家可归者呀，提供一些福利呀、补助，还废除了死刑，结束了种族歧视，还有呢，让女性可以到政府部门来任职。比方说这75年啊，
现在来说你觉得好像是不可思议，怎么女性还不能到政府部门来任职，这不可思议对吧？但是这个75年的时候你想想澳大利亚呢就是这样的。其实70年代以前吧，就是越战期间美国其实都相当的歧视，这个世界的这种文明啊，尊重人权呀，消除种族歧视啊，消除性别歧视啊，这也就是呢近些年的事情。其实在这些方面呢，中国做的还是挺好的。中国建国以后呢，就是解放妇女，提倡妇女解放，对吧？男女平等，还有中国呢搞这种民族的平等。其实中国都要比他们要搞得好，他们一天到晚的说中国的人权，其实在人权方面中国比他们搞得好。好，就是这样的一个总理啊，惠特兰，基本上呢是他奠定了澳大利亚呢成为一个比较包容啊，比较开放啊，这么一个国家呢，是奠定了一定的基础。但是之后呢，在默多克的操纵之下呢，把澳大利亚也搞得是乌烟瘴气。那惠特兰他当时呢这么好的一个总理呢，但是默多克不喜欢他。默多克呢那会儿就号召他们这个媒体给他们开会，要求他们呢统一一个口径，给他们布置一个任务，就是要干掉这个惠特兰。结果呢他的媒体呢就跟我前面说的搞那个谭宝一样，然后就开始攻击惠特兰，然后力挺反对党的一个领袖。结果呢十个月之后就把惠特兰给搞下台了，反对党的领袖呢就上了台。后来到2013年的时候呢是工党执政，但是呢工党的这个总理呢业绩不怎么好，民调呢非常非常低，民意支持呢非常非常低。这时候呢就陆克文出来挽救局面。那陆克文出来以后呢，这个默多克呢就特别不喜欢这个陆克文，然后又发动这媒体就猛烈的攻击这个陆克文，就吹捧那个艾伯特，用的词呢是相当的恶劣，给陆克文定位是说他是 mob 就是暴徒啊，说陆克文是暴徒，把暴徒陆克文踢出去，说我们人民需要艾伯特，然后就进行这样的一些宣传以及攻击。结果呢很快就逼得陆克文呢没办法，就宣布退出了。其实默多克呢他利用这个媒体来造势啊，来进行操纵啊，也不仅仅在澳大利亚。那在1985年的时候呢，美国就出台了一个政策，说呢如果你不是一个美国人的话，不是美国公民，就不可以同时在美国拥有报纸和电视，这两个不可以同时拥有。那在1985年的时候呢，默多克就入了美国籍，但是同时呢就放弃了澳大利亚籍。我不知道他为什么放弃，其实可以同时拥有啊。这让我想起来了，就是我刚到加拿大的时候呢，那会儿加拿大也有一个那个报业大亨，他叫布雷克。那个布雷克呢也是，他原本是加拿大籍，后来他也入了美国籍，放弃了加拿大籍。后来呢美国就治他罪，还从欧洲给他引渡回来，然后治他罪。那会儿呢他就要求加拿大来救他，结果呢加拿大人那会儿呢就坚决的反对，说你当初你 death 放弃加拿大籍的时候你是怎么想的，那会儿你说什么来，你看不起加拿大，现在啊你有难了你想起加拿大来了，那会儿加拿大也不救他。那这默多克呢他就入了美国籍，然后放弃了澳大利亚籍。他在美国呢也是干预这个政坛的，有的朋友可能知道，有的朋友呢可能不知道，像美国的那个福克斯电视台呀，福克斯这个媒体呢就是这个默多克的。那说到这儿呢，大家可能就能够想到了，为什么说澳大利亚呢是紧跟美国，为什么说澳大利亚呢也是排斥中国，就是因为呢默多克他和川普是穿一条裤子的。你看这个福克斯把川普都吹成什么样了，一天到晚的吹捧这个川普，对不对？那默多克呢在英国他也是有实力的，
英国这个脱欧这件事情呢，其实默多克呢也脱不了干系。那默多克呢在英国呢有一个报纸叫太阳报，那太阳报呢在英国脱欧之前吧，太阳报就使劲儿的贬低这个欧盟，说加入欧盟没有什么好处啊，有什么坏处啊，鼓动英国的老百姓说就应该脱欧啊，脱欧才能救英国呀，其他的这个欧盟的国家才不能占到英国的便宜啊之类的，就给这个英国人民洗脑。结果呢洗脑非常成功，到最后呢英国在公投的时候果真大家就一致通过了脱欧。结果呢现在看来脱欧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错误，不是现在看来，就是脱欧那个决定做完了以后，然后他们就老是达不成协议，老是达不成协议。那会儿呢英国人呢其实上上下下都已经后悔了，全世界都知道那是一个非常错误的一个决定，全世界都意识到呢不是什么事儿都可以民主的，不是什么事儿都可以公投的，不是什么事儿都可以由老百姓来决定的。那这件事情呢有很多人就把账就记在默多克的头上。那默多克呢他就是这样的一个人了。曾经呢有记者问过他说，你看你现在是这个商业帝国哈这么大，作为你来说你最喜欢做的事情是什么呢？然后他就说了，我最喜欢做的事情呢就是和报纸的编辑们在一起策划报道，影响人类。影响人类这四个字才反映出来默多克他的野心，他的理想和他的目标。我刚才说了，他85年的时候呢他已经入了美国籍，而且放弃了澳大利亚籍。那澳大利亚人呢现在就非常的不甘心，就觉得说呢你一个美国人来掌握澳大利亚的命运，掌握着澳大利亚的政治，掌握澳大利亚这个国家，有很多人呢就觉得很气愤，有很多人呢就认为不应该是这样的。那陆克文呢就是其中的一个，现在陆克文呢就发起来这么一个请愿，现在澳大利亚呢有好多人签了这个请愿。如果你是澳大利亚人，如果你看了我的视频，如果你还不知道这个请愿这件事情的话，如果你也赞同陆克文的这个请愿的话，你可以去签名。好，说到这里呢，我们能不能感觉到一点，现在澳大利亚呢是如此疯狂地对待中国，会不会与默多克和他的前妻邓文迪分道扬镳有关系呢？是不是因为邓文迪让默多克不爽了，所以呢默多克现在呢就对中国人不爽呢？不管这个原因有还是没有，就单单是默多克他是一个美国人，他是支持川普的，这一个理由就已经足以让他跟中国跟中国人民对立了。好，我这个视频呢就跟您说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